当一代人开始放弃买房子，会发生什么呢？人们买不起房，狗坐头等舱。美国的年轻人正在用消费向高房价投降。最近在美国有一件特别魔幻的事情，有一家航空公司叫做 Bark Air，2024年开始运营，专门运狗，人类乘客不收钱，真正花钱买票的是狗。从纽约飞洛杉矶，一张票价起价是$6000，飞伦敦是$8000起。旺季的时候，这个部分的航班能涨价到7000到11000美元一张票。狗到了机场有专门的休息室，上了飞机还有能完全躺平的座椅。狗的主人反而成为了那个配票的那一个人。你可能就会觉得，这不就是有钱人的新玩具吗？跟普通人没有关系啊。但是真正值得琢磨的是，不是坐这趟飞机的人有多有钱，而是这背后的一种心态。买房这件事情已经不指望了，手里的钱得找到别的地方花掉。有钱人把钱花在狗的身上，普通的年轻人也在做同样的一件事情，只是换了一个赛道。一个拉布布盲盒，一杯网红奶茶，或者是一场随时可能会爆仓的投资。这些事情看起来不搭边，但背后是同一件事情。美国人正在用各种方式向买房的这件事情投降。那么，钱都花哪里去了呢？我们今天带大家看懂。第一部分，一个数字看懂房价有多么的离谱。我们先算一笔账，今年有一组数据很扎心，说全美国有超过75%的在售住房。对收入中位数的美国家庭来说，是买不起的。按照现在的房价，一个家庭的年收入得113000美元，才有资格还得起这个贷款。但是目前美国普通家庭的收入中位数只有8万出头。更加夸张的是，首次购房的年龄。美国房地产经纪人协会今年的报告显示，1992年美国第一次买房中位数年龄只有28岁，现在已经涨到了40岁。以前一个年轻人大学毕业，工作几年结婚，差不多就能买一套房子。但是现在很多人都到了40岁，孩子都上小学了，还在攒钱买第一套房子的首付。但是另一边就是上一代人，他们手里的房子却越来越多。婴儿潮再加上更年长的一代人，占了美国人口的大约18%，他们却拥有了全美国34.1%的这个住房存量。很多的房子还是空置的大户型。我们再来看一个更能说明问题的指标，叫做房价收入比，就是用房价除以这个家庭年收入，算出来你不吃不喝需要多少年收入才能买一套房子。1985年全美平均是3.5年的收入就能买一套房子。到了2025年，这个数字涨到了5年。现在美国的中位数房价是41.69万美元，在纽约这个房价收入比的这个数值是9.8，那旧金山更恐怖了，超过了12。在目前这个行情，如果你能买得起旧金山的房子，
你要么是有一对非常有钱的父母，要么就是你拿到过别人打听不出细节的科技圈的原始股，靠工资一点点的攒钱的普通家庭，基本上是已经被挤出局了。第二部分，买不起房之后，年轻人都在做什么？其实钱没有被存起来，而是流到了别处。第一处就叫做 little trees，用咱们中国目前的流行语来说，就是爱你老几，就是房子买不起，大计划我做不了，那我就把钱花在能立刻到手的小快乐上面。纽约时报去年专门报道过这个现象，越来越多的美国年轻人嘴上天天喊穷，手上却没有停过消费，动不动就是30美元的拉布布盲盒，12美元一杯的加料咖啡。反正攒钱买房已经不指望了，那就不如及时行乐。我们开头说的巴克埃尔就是这个典型的样本。经济学家管这种现象叫做什么期望位移，就是手里面有一点闲钱，但是不多，那干脆不买房子了，找一个新的出口。比如说给小狗买这种头等舱的机票，给小狗办生日会，本质上就是在花买房前的预算。第二处就是躺平，很多年轻人已经不愿意再当牛马加班了，因为他们算过这笔账，就算是每周多干20几个小时，那加薪的速度也是追不上房价上涨的速度，越干越觉得不划算。第三处，也就是最值得警惕的，赌博式的投机。这个心态的学名叫做财务虚无主义，就是当一个人觉得正常赚钱的那条路已经走不通了，他就会转向高风险的投机。打工一辈子不如赌一次来得快，一夜暴富。有接近2/3的美国年轻人认为，现在积累财富的唯一现实的路径就是赌博和加密货币。美国人每一年要在彩票上花1000亿美元，现在预测市场也一样火爆。像 Cloudsy、Polymarket 这类平台，它是让你花钱去赌某一件事情未来会不会发生，比如说选举结果、比赛输赢、美联储会不会降息等等，什么都可以下注。价格的涨跌直接对应市场觉得这个事情发生的概率。但是《华尔街日报》分析了160多万个账户后发现，超过70%的这些用户都在亏钱。这些行为看起来很荒诞，但是背后的逻辑其实很现实。年轻人根本不相信自己会有一个值得长期投资的未来。那这一点，哈佛大学肯尼迪学院政治研究所今年春天的青年民调也验证了。18岁到29岁的美国年轻人对联邦政府的信任度只剩下了15%，是这项调查有史以来的最低纪录。第三部分，住房万元论。那接下来的这个观点，第一次听可能会觉得有点夸张。2021年有一篇非常出圈的文章，名字叫做《The Housing Theory of Everything》，住房决定一切的理论。他提出一个非常大胆的观点：住房的短缺不只是买不起房的这个问题，
而是几乎会拖累其他所有社会经济问题。它像多米诺骨牌一样，一张倒下就会导致一连串发生。第一张牌倒下就是生育率，年轻人不敢生孩子了，生育率暴跌。第二张牌就是生产率，房价已经贵到了，大家不敢为了更好的工作而搬家。劳动力流动性下降，拖累了整个社会的生产效率。第三章就是心理健康，住房压力越大，无家可归和心理健康问题就会越多。这是为什么住房危机这个词在美国这几年反复被讨论，却始终解不开，因为它压根就是一种孤立存在的问题。第四部分，美国明明缺房，为什么就是不让盖房子呢？说到房价高，很多人第一反应就是骂这个炒房客，骂这个对冲基金，骂这些海外的买家。但是真正卡住供给的是更不显眼的东西，它叫住房的规划开发限制，也在美国被俗称为邻避主义 （Not in my backyard）。翻译过来就是不要盖在我家后院。比如说加州的住宅用地，就是受这种分区法的管制，规定这个地上只能盖什么类型的房子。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研究显示，在加州全部规划为住宅用地的土地里面，95.8%被规定只能盖独栋房产，也就是说，法律上这些地只允许盖一户一栋的独立住房。不管市场上有多么的缺房子，需求量有多大，你都不能在这块地上合法的盖高密度的房产。比如说，你不能盖公寓楼，你不能盖联排别墅，或者是两户拼一栋的这些房子。那高盛的研究测算过，要把全美的房价拉回到老百姓可以承担的水平。如果按照目前正常的建设速度，那额外还要缺300到400万套住房。那究竟是谁在反对这些新建的住房？对于中低收入的业主来讲，房子是他们唯一的大额资产。那新房子一多，那自己的房子价格就会贬值。那对于那些富裕的业主来讲，他们是单纯不想让邻居家的新楼房挡住了自己家的采光。这两类人也恰恰是最有空，也最有政治参与度，去参加市政会、听证会，而真正需要新房的这些年轻人，反而是最没有时间的，去发出声音的那一批人。第五部分，那为什么美国政府不敢让房价真正的跌下来？那在这里我要说一个我认为整个美国住房危机里面最深的矛盾。房子在美国同时肩负着两个互相冲突的使命。第一个使命就是给人类居住的地方，第二个使命就是大多数美国人唯一靠谱的退休金。美国的养老金制度早就名存实亡了，大部分美国人退休主要靠 401k 账户，还有自己名下的房产，两条腿走路。2010年以来，这些新增的住房财富2/3都流进了55岁以上的人群的口袋。矛盾就在这里，业主需要房价一直涨才能安心退休，买房的人需要房价跌下来才有机会上车。单靠多盖房子能缓解住的问题，但是解决不了退休的问题。
这也就是为什么美国的住房政策永远是摇摆不定的。第六部分，那干脆全额买股票行不行？既然房子这么难买，有人说那干脆不买房子了，把钱砸进股市里面。经济学评论员在自己的专栏里面做过一组对比。他说，1974年投入股市的1万美元，截止到2024年的中期，大约值240万美元。同样是1万美元，当时投进房产，今天只值大概13.9万美元。他没有计算贷款成本，还有租金收益等因素。单单看这个数字，那股市是完胜的。但是这里藏了一个新的雷，这2年被反复的提起了，叫做 AI 循环融资。我们来举一个真实的故事。英伟达宣布向 OpenAI 投资最多1000亿美元，听起来是真金白银的砸进去了。可是这笔钱转了一圈，很大的一部分又流回了英伟达自己的口袋，因为 OpenAI 拿着这笔钱又去买了英伟达的芯片。OpenAI 又跟甲骨文签了一份价值3000亿美元的算力合同，跟 CoreWeave 签了220亿美元的合同。1年之内签下来的各类协议加起来接近1万亿美元。今年的7月份，英伟达又被爆出在洽谈一笔总规模超过7500亿美元的新协议。高盛的分析师都公开的提醒过，这种既是投资人又是客户的这种循环结构风险非常的高。说白了，钱在一个圈子里面来回转，制造出营收暴涨的表象，但是却没有真正的流向实体经济。他们专门给这种结构起了一个名字，叫做衔尾蛇，就是那条咬住自己尾巴的蛇。那这类循环的股权融资，表外特殊目的实体，交易结构极其不透明，环环相扣，一旦某一环出了问题，很可能会引发波及，整个经济的连锁崩塌。桥水基金的创始人达利欧今年反复公开警告，他跟踪了接近50年的泡沫指标显示，现在的美股已经逼近1929年的大崩盘和2000年互联网泡沫破裂前的水平。那2次崩盘，一次让美股的市值直接蒸发了将近90%，一次让纳斯达克跌掉了接近80%。达利欧他说得非常直白，账面上上涨的是财富，不是钱。真正出事的时候，你得先把财富卖掉，才能变成能花的钱。而他的判断，这类风险不是几个月就能过去的事情，未来几年得都盯紧了。我们前面刚才说的那些赌博式的投机，预测市场，包括购买彩票等等，说白了都是想赚快钱的，大概率都是那一个被割的韭菜。真正能穿越周期的钱，靠的从来不是投机，而是复利。选准一个你真正看得懂的市场，别老是想着频繁的换来换去，踏踏实实的待够时间，让钱自己滚动起来。我们关注地产实战，带您拆解更多美国地产背后的真实逻辑。这里没有推销，只有实战经验。如果你想深入了解美国房地产的底层逻辑，欢迎点赞和订阅。如果你对美国房地产感兴趣，
请关注我，可以帮您少踩一个坑。我的视频是分享美国生活里的真实细节、认知差和生存规则、房产知识，句句干货，没有滤镜，希望能够帮到您。非常感谢您观看我这一期的视频。